在《斗破苍穹》年番动漫里，虽然看起来美杜莎女王和萧炎之间没发生关系，但实际上他们该做的事情一件都没有落下。特别是当美杜莎换上孕妇装后，我们意识到事情并不简单。随着萧炎成功炼制出天魂溶血丹，他和美杜莎女王的秘密终于藏不住了。天魂溶血丹不只是帮助美杜莎女王融合体内两股能量，它的真正目的是稳定胎儿。虽然动漫用能量体暗示怀孕，但美杜莎的肚子越来越大，即便她穿上宽松孕妇装也遮不住。当然也可能是加入炎盟后伙食太好吃撑了，但不管怎么样，美杜莎女王的孕肚再也藏不住了。萧炎坚决不让她冒险，因为她担心她和胎儿的安全。即便团队实力会因此减弱，萧炎也不会让美杜莎去冒险，哪怕距离较近更容易照顾她。就像小医仙那样，即使是厄难毒体提前爆发这样紧急的时刻，萧炎都是有办法化解的。所以说萧炎若真的是担心美杜莎女王受到伤害的话，实际上将其带在身边才是最好的，但是他却没有这样做。这说明美杜莎女王和萧萧已经成为了萧炎的软肋，一旦被敌人要挟的话就完犊子了。对于强者的战斗来说是最忌讳暴露弱点的，所以说萧炎将美杜莎女王雪藏起来，这样才能最大程度上避免自己弱点的暴露。毕竟此时的他再也看不得美杜莎受伤，一旦敌人擒住女王的话，那么萧炎是很容易失去理智的，可见将美杜莎女王留在蛇人族是最明智的决策。当然我们也可以从萧炎着急炼制天魂溶血丹的状态可以看出，美杜莎女王这次算是赌对了，想不到萧炎真的完成了看似不可能完成的任务。有了天火尊者传授的控火之术，炼制天魂溶血丹变成了水到渠成的事情。要知道美杜莎女王和萧炎之间隐藏最深的事情就是他们被困在陨落心炎体内的时候，当时他们都受到了精神干扰，陨落心炎为了生存把一部分能量放入了美杜莎体内，这也是他肚子变大的主要原因。对此小伙伴们有什么看法，欢迎留言讨论，谢谢。